介阿里山山尾，好比吊桥边啊，警官兵在站到13号下晡雄雄登起，地输着当时徛伫站到顶悬的游客，落落去差不多两层楼悬的土脚，其中一名70多岁女性伤意不治，另外4名伤者目前待治疗当中。是苗栗县通霄镇退休教师协会，然后昨天就是来旅游啊，到这个地点来旅游。啊，发生这个事件了，大家都很难过，心里都很难过，所以今天我们就也没有心情再玩下去了，我们就想准备提早回家了。本来我们是预计今天就要报开工了哈，然后施工的期间是170个日历天了哈，碰到这个憾事会非常的难过及震惊了哈。啊，我希望我们的完生者的家属请节哀，然后把我们住院的伤者能早日康复。因为这个旅游团来自苗栗县，家属知影发生意外了后，就随赶来家去病院。嘉义县副县长刘佩东14号透早嘛陪同苗栗县副县长邱丽丽等人，前往病院向殡仪馆慰问。管护会专案合作后续的事宜，请家属安心。提供协助哈，透过旅馆工会哈协助提供他们免费的住宿，好来协助他们能够。在这边哈看望伤者的时候，能够恢复感安心哈，又不会说没有好的住宿，好像心情很不好。让我们警觉到景区的公共安全是人人有责，因为这个公共设施都是我们用工厂去建制出来的。要让使用能够安心的使用。现在我们要做是全面在检视，有关很多木栈道，因为山区哈、难免有一些哈、这个潮湿的状况啊哈、很容易有一些腐蚀的这个蛀蚀的状况，所以我希望哈、我们现在就在加强这部分的检修。为了防范安尼事件再次来发生，县长王章良指示加强管理观光设施的安全和维护。尤其是木造设施和景观平台，也有风险在较紧改善，防止意外再次发生。记者黄佩佳观察报道。